上级给我显摆，他说他爸爸给他买了个公主裙，就他那个一些，好像是我没爸爸一样。你说我爸不比他爸爸强吗？我爸还是博士呢。哎呦，那当然了，我最爱的人。我爸爸可跟别的爸爸不一样，不仅有学问，还特别朴实无华，外加大气。那是。可是爸爸，你有个缺点。什么缺点？你的缺点就是你太完美了。有点过了哈。什么话？好话说多了就成真了，你不懂吗？学问又帅气的爸爸给我买件公主裙不过分吧？我穿学校去让张锦衣看看，这是我爸爸买的。好好好，你别太宠他了。他是我爸爸，他不宠我宠谁？宠我姐呀。姐，你要公主裙吗？给我钱我都不穿。你看姐姐不要的才能瞪我。